得军事者得天下。近年来，中国在军事力量上有了质的飞跃，海陆空三方军力齐头并进，在世界上的地位得到显著的提高。随着中国第三代重型战术军车的出现，中国陆军的实力有了长足发展。一直以来，战术军车一直都是中国陆军的软肋，曾经技术遭遇瓶颈期，此番它的出现宣告了中国又向前迈进了一大步。相比于第二代战术军车，设计师又专门给它安装了装甲化的操作室，这样在保证军人安全的情况下，让其操作变得更加简单合理化，在速度方面也有着显著的提升。配置有独立的悬挂系统，让它在远距离的越野作战方面也是更加得心应手。相信它的出现将会弥补中国在军事物资运输上的不足。这款新型的军车之所以会有这么高的关注度，是因为它是中国独立设计制造的，所有的配件均是中国制造。一直以来，中国在汽车技术上存在着明显缺陷，一些核心部件都要进口，这就导致了很多问题，让其他国家可以轻而易举地操控我们。因此，中国的先驱奋发图强，终于在耗时八年的基本上完美攻克了这一难题，让所有的汽车配件、所有的技术都是中国自己的。如此一来，让中国人民挺直的身躯，让我们有了和其他国家对垒的资本，在军事力量上得到了长足的发展。